4月，从万里之外的纽约飞回广州，落地的一刻，鼻尖闻到熟悉的湿润空气，心早已飞回童年的记忆深处。广州是我魂牵梦萦的家乡，而西关则是那段记忆中最柔软的一页。与老朋友相约于荔枝湾畔，一盅2件是我们的仪式感。虾饺晶莹，烧麦飘香，流沙包一咬爆浆，还有那必不可少的香滑鸳鸯，唤醒舌尖，也唤醒旧日友情。我们边吃边聊，从中学课时聊到异地漂泊，笑声穿梭在茶樓嘈雜的人生中，彷彿從未分開過。每到呢個時候，我都會到一個地方等一個人。我走啦，你要等我啊！我等你，你一定要返嚟呀！上隔斷，誓約生民付蒼田。百千二百千年，應知約誓百感天。嘆當年，盼望已興能已見。幾多憶昔夢你重梳離戀50年，我終於返嚟啦！你又係邊呢？風扇斑駁，文鶯遍千，寂冷之事，何堪憐？甘苦快樂已新鮮，看光鮮美麗，盡情幻化絲翩翩，看荔枝紅，一別金銀發已頹煙。歡笑聲聲兩岸飄，只望得樹柔如此，如今此心未變，痴
千山暗处，暮色灑照處，雨點打閃閃，夜裏超靜凝望眼空沙卻雨，月光遮冷色，畫線托柳影，獨照鏡內形類似秋霜結冰。夜燈色暗影，聚散似浮萍，望見故面仍就暗香風月靜，淚滴星星，無人傾聽，命裏注定何用怨宿命，寂寞星星，形同不見，夢裏有夢，誰夢裏傾聽。西关不只是美食的代名词，它是朋友重聚时一桌热闹的菜色，是岁月流转中依然不变的同学情与人情味。最动人的不只是那一盅两件的滋味，而是那份藏在街坊之间、老街深处的情，熟悉、真挚，让人舍不得走远的西关情。